要说杨紫是90后小花的哭戏天花板，应该没人反对吧？这其实是由杨紫和任嘉伦主演的《天机之白蛇传说》中的片段。虽然这部剧的剧情遭到了众多网友的吐槽，但是剧中两位主演的表现毫不逊色，光是杨紫的哭戏就上了多次热搜，尤其是双手拍打的动作，竟然被误以为她的面前真的有一堵墙。有些人会觉得这不就是演员的基本功吗？童星出道，科班出身的杨紫本就应这样。可是反观现在的演员们，哭戏能做到让大家如此共情的真的少之又少。妈已经守10年了，你轻一点。在这部剧中，杨紫的眼睛就好像水龙头，导演一说开始，这边直接哗就哭了出来。都说女人是水做的，但是也架不住这么哭吧，难不成她是抱头拳全演？杨紫几乎每集至少哭一次，紫萱受罚要哭出心疼的感觉，为紫萱投药斩断姻缘要哭出绝望的感觉。据不完全统计，杨紫在这部剧的哭戏就有57场之多，而且每场的哭戏还不能完全一样，得根据当时的情景有不同的情绪和表情，还得让观众共情。这是杨紫在《战长沙》中的哭戏。那就好。妈妈呢？妈妈现在身体怎么样？这是在《欢乐颂》中杨紫饰演的傻白甜小蚯蚓哭。没钱，没男朋友。连个吃饭陪的人都没有了。这跟白夭夭的区别其实还是挺大的，不同的人物根据人设哭出了不同的感觉。不得不说，杨紫的哭戏堪称一绝，但是她却被网友觉得颜值忽高忽低，怀疑她整容了。其实这全是导演在背后作祟。在这场许宣去救小白的戏份时，杨紫哭得不能自已，这时的导演突然冒出了一个想法，想让杨紫把哭戏一次性的演完，于是在和任嘉伦对戏哭完后又换了一个对手戏演员。就这样，她几乎哭了一整天，她的眼睛也由于长时间的哭泣肿得睁不开，脸也胖了一圈，脸上留下的泪痕也是密密麻麻。为了不影响拍摄进度，杨紫只能在两场戏的间隙用冰块敷脸，再一遍遍的补妆。但是泪水和化妆品长期的混杂，杨紫的脸逐渐开始起红疹。杨紫无奈之下只好找到导演，表示自己实在哭不动了，导演这才作罢。但是凭借哭戏登上热搜的杨紫自己却亲自吐槽剧情。作为女主的杨紫竟然亲自开喷吐槽，因为太多的虐，然后又在一起又虐，又在一起又虐，然后我就有点凌乱，我不明白为什么他们俩又分开，为什么又和。那段时间我有一些凌乱了，我觉得连我自己都感动不了，或者连我演员都感动不了，观众怎么能去感动？杨紫在剧中饰演的是小白蛇白夭夭，刚化为人形的时候内心纯真，对世界充满好奇，看向任嘉伦时她的眼神里满是少女的欢喜。在护着给紫萱的蟠桃时，杨紫虽然伤痕累累，但是她的脸上除了委屈还有一丝倔强，眼泪掉下来时脸上又充满着无措与懊恼。后续的她也一直在闯祸的路上，更是被网友称为傻白甜。任嘉伦更是一人分饰两角，前世的紫萱温柔又暖心，看白夭夭的眼神也是宠溺的。无论白夭夭闯了多大的祸，她都是她的挡箭牌，牢牢地把她保护在自己的身后。转世后的许宣傲娇又腹黑，虽然也喜欢白夭夭，但是这份爱并不坚定，他会因为师妹而误会小白，也会因为天下苍生而舍弃小白。男女主的人设没问题，但是剧情却被网友吐槽也太拖沓了。两人互相喜欢，但又历经劫难，男主灰飞烟灭，转世后以为两人终于要幸福相守了，但是编剧不让，又开始虐。这样反反复复的剧情让很多网友觉得是为了虐而虐，直呼你俩到底能不能好了。除了剧情，剧中的特效也是观众们吐槽的一大雷点。在杨紫饰演的白夭夭化为人形之前，一直是用一只特效小白蛇代替的，虽然看起来萌萌的很可爱，但是却被网友们吐槽像豆芽菜，也没有什么大场景，剧中的服装也是平平无奇，没有什么记忆点。而且在第一集赵雅芝出场时，虽然画面很美，但是却抠图严重，细心的网友都能发现他背后的风景画面都被抠虚了。除此之外，剧中杨紫和任嘉伦的吻戏也是热议的话题，任嘉伦竟用吻替，没人愿意和杨紫拍吻戏。剧中任嘉伦和杨紫的吻戏很多，但是除了亲额头还是亲额头，
难道是因为任嘉伦是已婚，为了给妻子安全感不愿意拍吻戏？但是拍摄大唐荣耀的时候，他和景甜也是真亲呀。难不成真如某伦所说，没有人愿意和杨紫拍吻戏，因为都把他当兄弟了？其实任嘉伦不和杨紫拍吻戏，完全是为了杨紫好。在拍摄《天机之白蛇传说》前，任嘉伦刚刚结束了《大唐荣耀》的拍摄，由于长期的劳累加上休息不好，他患上了肺炎。为了不传染给杨紫，在有肢体接触的戏份时，他都格外注意。吻戏也是能不吻就不吻，实在躲不掉的，只好找来了吻替。知道实情后的网友纷纷感叹任嘉伦的细心。但是这部剧上线就放出了全集，上映十天播放量就突破10亿，口碑与话题齐标的片子在几天后却悄无声息的下架了。就在剧迷们迷惑的时候，官方回应是要进行一些整改删减，或许是剧迷的呼声太高，这部剧调整之后又重新上架，谁知没过几天竟又给下架了。3-4年过去了，这部剧依然被关在小黑屋里出不来。据说这部剧下架的原因是因为剧中小青和法海谈起了恋爱，引起了佛教人士的不满，联名进行抵制，认为该剧侮辱了历史上法海的形象，甚至在一些情节和道具上恶搞了佛教庄重的场合。但是青蛇中的法海为何无视？事情真的这么简单吗？有些网友就进行了分析，在第一次的整改中，剧组就删除了法海的吻戏，本以为剧组会收敛，但是没想到随即推出的是各种同名的手游，将原著中删减的戏份还原为暗示，挑战了有关人的底线，这才被抵制下架。还有的网友觉得是因为这部剧在原著的基础上改编的太过离谱，有关部门要整改，而《天机之白蛇传说》就首当其冲被整治了。真实的原因我们也不得而知，但是最可惜的其实还是演员们的付出，这部剧能不能重新上架也成了一个谜团，让我们继续期待他们为我们带来其他的好剧吧。